大家早上好，今天是9月27号星期五，周末又要到了。那么首先呢，今天我们首先给介绍，还是跟往常一样，先介绍一下我们24小时的房产动态，以及今天我们看看有多少个房源上市。然后呢，最近期呢，自从去年以来吧，关于房地产经纪人的佣金这事儿呢，引起了很大的震动。我们 National Association 房地产协会呢，也败了诉，所以对于佣金这块呢，如何支付啊，支付多少，怎么个具体的办法，做了很多的修改，目前正在实施当中。那关于这个呢，涉及到我们卖家，也涉及到买家，所以我们抽一点点时间呢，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一些值得我们关注的城市以及它的房地产市场的走势啊。那么我们先来看一看呢24小时的房地产动态啊。那么在过去的24个小时里边呢，我们 King County 那么一共是有178个新房源上市啊，降价的有87个，在过去的24小时里面。然后 Pending 的 Sales 呢，一共我们在 Northwest Motorway， 在 King County 啊，我们一共有106个房源是 pending 的。那么一共售出成交过户已经完成的都是86个。看守的26个，就是26个呢不卖了，测试了，有各种原因。那这是我们在24个小时房地产市场的动态。那么我们来看看今天啊，虽然今天现在是上午，但是看看今天的情况。那么今天呢，我们目前为止呢，一共有20个新房源上市啊，在 King County。回到市场销售的呢有3个，那么降价的一共有8个啊，涨价的没有啊，这几天涨价的是没有。很少，或者说pending的有7个，完成过户完成交割的呢有1个啊，取消的有6个啊，不卖了啊，测试跟你玩了。那么我们现在来看看呢，今天新上市的这20个房源都有哪些。那么第一个上市的呢是 Urban 这个房子呢，它的售价呢只有420,500，那这个刚登上来啊，图片还没有 upload 上来，所以我们大概看它这个房源呢是一个 townhouse 啊，420,500，建筑面积1400平方英尺，占地1742平方英尺啊，基本上没有。就一点点很小的院子啊，那是这 Auburn 这个 townhouse， 我们再来看看其他的。那贝尔维尤呢，今天有3个房源上市，那最低价位的是187,500，是在 Somerset。那我们来看看 Somerset 这个房源。Somerset 这个房子呢，它的建筑面积呢是3110平方英尺，有5个卧室，2.5个卫生间，占地是8400平方英尺，售价1187,500啊，刚刚上市的一个房源。那么它每平方英尺的售价呢是602.8美金。建于1969年，每年的地税呢它是9991啊，这是2020
1924年的地税啊 ,9991。我们来简单看一下这个房源。这是一个看看啊。啊一层的一层带地下的一个别墅啊一层带地下的一个别墅。Summerside 的位置还是不错的啊 ,Summerside 大多数位置不错，尤其是在山坡上面上面那个部分那个区域的有些在朝西的呢可以看到西雅图以及华盛顿湖啊。那么看它这个有没有景观。看来住户已经搬走啊，带它是带地下的这一部分呢是在地下一半地下，因为是建在坡上，朝坡下面这边呢是可以看到有窗户的，那另一侧呢就是地下没有窗户，这是一层上面一层带地下，这有很大的一个阳台。嗯，它没有显示，看来是没有景观。但是也会有一些街景之类的，在这个房子它的位置西雅图在这边，嗯，看来它是看不到这边的，就感觉这个位置呢在它是在坡的另一侧啊，朝好像有点朝东，它这边朝西是在另一侧，那这是这是我们 Summerside 这栋别墅。我们再来看一看售价比较贵这个啊，这个在 Anatide。嗯，这栋别墅呢是4810平方英尺，有6个卧室 ,5.5 个卫生间。那么占地呢只有7154平方英尺。它是一个三层的建筑，占天不占地，这也肯定是一个新的建筑，比较新的，2021年啊，448.08万每平方英尺，售价达到933美金啊，每平方英尺933美金。那么地税呢？2022年的地税是21658。21658，2022年的地税，今年的地税呢没有显示出来。那么它是在贝尔维尤学区啊，小学呢是 Anatide Elementary School， 然后中学呢是Chinook Middle School， 然后高中是Bellevue High School。啊，这个显示呢它是两层带地下的啊，看起来就是三层，地下那部分呢一部分是有窗户，一侧是有窗户，那另一侧呢应该是在地下，也是有坡的，应该是那是贝尔维尤这个448.08万啊售价。因为 Kent 有三个 ，Desmondy 有一个，然后 Kent 呢有三个房源。那最低的房源呢，这个是580,500。我们看看最低的在 Kent。那么这个呢，它也是一个一层的独立别墅，1310平方英尺啊，建筑面积有三个卧室，1.75个卫生间。虽然小，但是它的布局。还是比较合理的，有三个卧室两个卫生间啊 ,1.75, 基本上我们的说法呢通常来说就是两个卫生间。占地呢5778平方英尺。售价580,500。那么这栋别墅建于1990年。
看看目前它的地税呢是2024年的地税呢是$905，这个地税比较还是比较少的，相比之下，这个小房收拾它还挺漂亮啊，色彩比较好看，看看有没有。这个横排的旁边，这是两层的，后边这个也是两层。这是它的最是 Lake Meridian， 在 Lake Meridian 附近。那么这是它的后面，一层带地下室，后面后院。后院的情况啊，它这个是不带没有地下啊，就是一层的，没有地下。这个，那么这是 Kent 的情况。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 Kirkland。Kirkland 呢，今天有两个房源上市，这是今天上市的房源。那这个呢是。介于2024年，建筑面积2881平方英尺，有三个卧室，有四个卫生间啊，3.25，建筑面积2881，售价262万5000，新房两百六十二万零五千。地税呢？这个没有披露，目前还没出来，是新房，还没做，政府还没给出数额，应该是两层。两层的一个别墅，这个目前怎么还没有完工？应该是New Release 刚刚上市啊，这个是 Cedar the Cedars Kirkland， latest community of 14 new luxury homes， 一共有14个这样的别墅啊，是一个新的小区，全新的小区啊，有感兴趣的呢可以不妨关注一下啊。它的售价呢基本是每$911每平方英尺。大家看看这个房子的位置，可以克克兰应该这个啊，在这个262万零五千啊，是在这个位置啊，在这儿，在405的东侧啊，405的东侧。这个位置405东侧，这是 Northkirk Market， 好，这里是 Redmond 啊，就这个房子就在这个位置，离405高速不远啊，交通还是应该比较方便的。这里是 Sammamish Redmond， 然后下边呢就是贝尔维尤啊，这是 Kirkland 的这个。
那么我们看科克兰的呢，它还有其他另外一个别墅呢，这是149,900啊，这个呢比那要价格低很多。那这栋别墅呢是在 Highlands， 科克兰的 Highlands， 建筑面积1629平方英尺，四个卧室，2.25个卫生间，占地面积呢是8831平方英尺，那售价149,900，150万啊，基本上。那这栋别墅建于1983年，售价每平方英尺呢，920美金，每年的地税。啊，2024年的地税呢是9606美金，接近10,000块钱。这是这栋别墅的情况，有两个车位的车库。这是他的厨房，客厅，这个应该是后边院子的情况，看来还是重新打理过的。这是一个 under， 这是一个 dead end。那么这是科克兰的一个，虽然面积小，但看起来呢还是比较舒适的。摩斯艾兰的，那么接下来是摩斯艾兰有一个房子上市啊，126万5千啊，这100多万，这是不是会有联排别墅啊？看一下啊。哦，它是一个 split entry， 是一个独立 house， 但是它的占地比较小，就是为什么这个房子呢这么价位比较低，地小啊，地比较小。那它只有建筑面积呢1750平方英尺，有三个卧室，两个卫生间。建于1960年，那每平方英尺的售价呢是722.86，每年的2024年的地税呢是1088美金，1088，占地比较小的优势就是地税会比较少，房价也比较低。好，那今天只有一个房源上市，这是在 Mercer IslandRedmond 的有两个房源，一个是89万8千8，一个是142万。我们看89万8这个啊，这个是一个独立别墅啊，一层的一个独立别墅，建于1969年，地税是2024年是6150美金啊，它占地还比较大，它的建筑面积只有，我看它是什么？One story 啊，这不是 mobile home， 它是940平方英尺啊，有三个卧室，一个卫生间，又出现了三个卧室，一个卫生间，那么占地还是比较大的啊，10725平方英尺，占地10725平方英尺，售价898,887。看来里面也是装修过了啊，这个。简单装修啊，这是他院子比较大，因为他有10,000多尺啊，长房放杂物的棚子啊都有。活动空间还是比较大，地还比较平坦，看起来。
那就是 Redmond 的啊，这栋89.8万的房子啊。Renton 啊，有一个房子上市69.99万，69.99万啊。这个别墅呢，看一下，先看看它房子情况，好像是没有车库。嗯，有车库的啊。后院的情况啊，这个占地比较大，这个它建筑面积1750平方英尺，四个卧室，1.75个卫生间。嗯，在 Benson Hill， 然后占地呢是19700平方英尺啊，占地比较大。那每平方英尺的售价呢是399.9啊，400美金每平方英尺，建于1955年，是一层的。那它的地税看是5366啊，2024年的地税。今天刚刚上市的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位置啊。这里，对，69.9980，那看它这个位置呢，是在 Benson Hill， 就是刚下高速公路的地方，405，这个房子，这是167啊，405从这儿过来，这是 Mercer Island 的贝尔维尤，从这儿过来 ，Renton 在这，然后再沿到167下高速，下405上167，就在这儿。飞机场呢是在这里，这个位置它贵了，所以交通位置还是可以的啊。这个在这儿，这里。那么这是 Renton 这栋别墅的一个简单的情况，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么下面就是西雅图上市的房子，今天是有6个房子上市。那么最价位最低的是62.09万，我们看看价位最低的，最高的就不看了啊。这是一个 townhouse 啊，联排别墅。那么这个联排别墅它的建筑面积呢是1475平方英尺，两个卧室，1.75卫生间，要售价62.09万。那这栋别墅平均每平方英尺的价格呢，它是426.4美金，建于呢2024年，是今年的新房啊。2024年的地税呢是2256美金，所以对新房有感兴趣，在西雅图置房的购房的呢，不妨关注一下啊。这个房子上市已经很久了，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可能重新列出来。141天，应该有价可讲，有讲价的空间应该是有啊。新房嘛，里边都不会，看起来都会，应该是不错啊。联排别墅就是呢，院子比较小，或者是没有院子啊。这个没有展示出来，看有没有它的后面的图。上边有阳台啊，屋顶有阳台，这个看看屋顶的阳台，这是这个联排别墅的一个情况。
基本上啊，看着大家这个房子呢，刚才看应该是这一排绿色的前面，这是白的，后面呢基本上没有什么院子，后边前上边有个阳台，后边就是很小，有一个过道，应该是有一个，前面这排呢多少前面还有一点小院啊，所以为什么售价也比较低，售价是62.09万，每平方英尺是426美金，这是西雅图这个房源情况。那再就是 Woodinville 两栋别墅上市，那么它最低价位的是1,230,500，另外一个2,420,500。我们看一看1,230,500这栋别墅，那么这栋别墅呢，它的建筑面积只有1,430平方英尺。那有两个卧室，一个卫生间，占地比较大，占地有4.146英亩，占地还是比较大的。售价1,230,500，所以它这个房源的价值呢，更在于它的这个土地，这块地。地还是比较大的，18,584平方英尺，4.146英亩，四亩多的地。那这个房子呢是建于1944年啊，价位每平方英尺呢够到863，因为占地比较大的原因啊。如果这栋房子是通常不值这些。那它是一个两层的建筑啊，不管这是两层的建筑，建于1944年，2024年的地税呢，它是2,924美金，这是用脏水井啊，这是一个下水没有连到公共 public， 上水呢是 public， 有电，有使用液化气啊，这里边。大概看一下这个图片啊，是个两层的，这怎么个两层？后边这部分比较高哈，都看不出来是个两层的。这有楼梯看到了，这楼下还没装修完事儿呢哈。或者是没人住，年久失修了。它的房子是一个占地的情况，空中来看，占地虽然比较大，但是感觉它可用的面积并不大，好像是在一个坡地上或者是树林当中。这是附近的开发的情况，哪栋是呢？这栋？还是这栋？没做标志啊。那喜欢地大的朋友不妨关注一下啊。它占地确实比较大，占地面积4英亩多，4英亩多，很大的一块地，那今天呢，咱们来看一下，关注一下这个科克兰的情况。科克兰的，我看看科克兰的房地产走势。那科克兰它目前呢有160个房源在市面上销售啊，160个房源。我们看价位啊，最低价位的这应该是个 condo， 或者 townhouse。我们来看一下，598,000，这是一个 townhouse。那么这个 townhouse 呢，它的建筑面积1,088平方英尺。两个卧室，1.5个卫生间，目前上市已经8天了，占地面积呢是1,264平方英尺，大约有200左右这个小院前后啊，那么物业费呢，它是590美金每个月，物业费，地税呢是3,961美金，这是它的一个联排别墅，
那么目前在市面在这个市场上销售的，在科克兰的，那么价位最高的是1288.05万啊，我们看看叫这个最高价位的房子啊，是一个有湖景的房子，建筑面积5539，四个卧室，3.25个卫生间，1288.05万，目前上市已经225天了。那这栋别墅呢，它是建于2004年，每平方英尺的售价呢是2326.23美金，每年的地税。我们来看一看，每年2024年啊，地税是56371.23美金，56000美金地税每年，2024年啊。那科克兰的呢，与这个贝尔维尤啊、Redmond 相毗邻，价位呢基本是也非常的接近啊，看具体的位置会有所不同。那么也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一个社区啊，一个城市科克兰的，在405啊，405北啊，靠近贝尔维尤啊。那我们来看一看啊，现在来看一下呢，科克兰的房地产市场的走势。科克兰的，看一下啊，我们来看一看 residential 这块儿，先看看过去十年里总体上来讲，房地产市场一个走势，在科克兰这个城市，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看这个，就是十年来房地产市场走势在科克兰上体的一个体现。看科克兰的绿色这个上边呢，下边是我们整个Northwest Multiple Leasing Service Cover 的一个区域的一个走势啊，科克兰的是在这里。那么在十年前，也就是2014年的1月份呢，科克兰的房屋的销售的中间价呢是51.05万，51.05万。那么现在它销售的中间价是多少呢？是155.05万，几乎上涨了三倍左右啊，55万和155万啊，大约三倍左右啊，十年间涨了三倍。可以想象啊，你要是在十年前你花55万，那这里啊51万或者是50万左右买的一栋别墅，那么现在就价值150万左右，十年前挣了100万啊，当然这是个毛利，所以在利润是非常之大的。所以在美国或者是在一些比较发达的城市，比较受欢迎的城市，位置好的城市，投资房地产利润还是非常丰厚的啊。朋友们赶紧行动起来吧啊。好，这是科克兰十年，我们来看看三年它的一个走，最近三年的之内的一个走势啊，三年。这三年期间，尽管中间你看在2023年的时候啊，因为利息突然加息嘛，房价立刻就下来了，但总体它还目前来讲还是一个最高的水平。即使下降，2023年啊这个四五月份开始下降到最低谷的时候，仍然还是比三年前啊要高。三年前你看2021年的时候呢，它的中间价是108万，那么在最低的时候呢，2023年最低的时候呢，它还是达到了134万，要高出34万。那么我们再比较一下是新房源上市的情况，
这个在2021年的1月份，科克兰的上市是1339，那么目前呢是1163，房源新房源上市的情况明显下降啊。这是新房源上市的一个走势，房源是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到现在呢，那这是2023年，但是目前为止，从2023年最低处开始，又呈现了逐渐，随着利息的逐渐的下调，新房源的上市量呢，在逐渐的增加。这也就是目前为什么上市，我们的库存量也是明显增加。房地产市场走缓通过这条曲线能反映出来。我们看看库存量库存量科克兰的是这个绿色的。这上边呢是整个 Metropolitan Service Cover 的区域那从过去的三年来看呢是科克兰的，在以每12个月为一个基点的话，我们今年的上市这个库存量，目前的库存量这是8月份为止，可以销售，按照目前的速度可以销售 1.3 个月。那么一年前呢，我们再看看2023年的8月份可以销售 1.2 个月现在是 1.3， 只增加了 0.1， 也就增加了 8.3%， 增加了 8.3% 上市量，但尽管增加的不多，也还是增加了库存量可以销售，这是销售的时间，按月份来算的看。那看看 home for sale 有多少，那么科克兰跟一年前相比呢，它是下降了 6.9%， 那公司在市场上销售的房源，所以科克兰这个地方呢，房屋的这个销售量数据呢比较少，上市量比较少房源，但是所以少，所以它价格就会上扬，所以目前价格各个城市来讲呢都是比较坚挺的，没有出现明显的下降趋势。也就是说利息9月18号美联储会议之后呢利息下调市场可能会逐渐转好，但是目前起码来看还没有看出这个效果大概利息在 6.5 左右，现在30年的贷款利息，15年的贷款利息会在5左右这样一个范围，每家银行的情况和个人的情况不一样贷款的利率也不一样。那就是科克兰的在这个房地产走势，从长期来看这是3年的一个曲线，那我们再看看一年以来它变化呢，我们再看看它的价格，中间价在1月份2023年的1月份，我们再看看2023年的1月份2021月份它中间价是146.3万，那么现在呢是155.5万上涨了 13.1%， 13.1%。 新房源的上市量却下降了一年前它是1242，那么现在呢平均数现在呢是1163，上升仍然是上升的这个是科克兰的，这个是 Multiple Listing Service 在这里上升了 2% 年初就是现在比12个月前去年它是上涨了 22.2% 新房源的上市量，
所以库存量增加嘛。Home for sale， 还有这个销售的月份 closed supply， supply 是增加的，目前为止以12个月的为一个计算点。那看看三年五年，看不管怎么看，五年这个呢是它是相反的 supply 走，库存越多那它价格就下降，所以这就是供求反映市场的一个价格。那你看这时候库存少的时候，那它价格也会，那价格就高，是不是？库存量越少，卖的越少，买的多，买的多就抢啊，库存房屋的价格呢就上来了。你看这价格现在总体而讲，目前的售价呢，不管是三年、五年啊，或者是十年、一年，房价呢还是在这样缓步的上升过程当中。也许过一两年以后，大家再回头再看呢，是不是还在涨？但从过去的回顾过去的这段，不管是五年、十年之间，房产市场的总体走势仍然是上涨的。那这就是今天呢，我们这个科克兰的这个房地产市场走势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然后现在抽一点时间谈一谈我们关于经纪人的这个代理费啊，代理费这个问题，引起其实在房地产行业呢，还是引起了不少的不小的一个震动啊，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变革，也算是。就是说目前你如果你是一个卖家，你可以选择啊支付给买家的经纪人代理费，也可以选择不提供任何代理费给买家的经纪人，或者说你也可以提供一部分啊，这都是你一个自己你个人的一个选择啊，你根据市场的需求也好，根据你个人的情况也好，你是有这个权利支付给卖方经纪人代理费，也可以选择不支付代理费。那么作为买家呢，那你作为买方的经纪人肯定就要有跟买家来商讨关于经纪费的事儿，因为你毕竟代理为这个客户服务，你付出劳动的啊，有人需要有人支付这个费用，要不然大家都失业了，是不是没人干，没人去做这个经纪人了，去代理这件事情。那